配件的话是那个通体的925。黄水就现在点讲解这个。这个是灰幽灵，配件通体925。哎呀，花反了，花在那边，我又得重新转光。只有2袋。我得给你们看一下这个灰幽灵长啥样子，我看不太清。这样能看见不？我拿个黑底吧。这个灰幽灵我跟你们讲，外边卖的巨贵，但是我这儿巨便宜，因为我这儿货量很少，只有2条，所以就漏价。能看到吧？就是千层的，能看到不？啊，能看到不？这里，能看到吧？黑底就很明显，然后白底呀，或者没有底的情况下，有点像白水啊，但它明明白白的。的确的是灰幽灵，而且这一条灰幽灵外面卖的可贵了，这一条就是我在某书上面见过，一条卖3000多，搭配的蓝月光，来280直接上车。12米加的12米加灰幽灵，12米加蓝月光，通体配件925，通体配件925，这条很高级，这条很高级。托帕还要吗？托帕有3圈的，3圈小托帕。蓝铃花，蓝铃花这款要吗？配件是925的。这朵花还有这个格片都是925的，花和格片都925的。来，3圈蓝托帕非常漂亮，非常冰透，非常适合夏天去戴，超冰爽的感觉。3圈卡到一个6加，3条吗？对，只有3条。喜欢去拍啊，姐妹，这个高货来的。截和图。3圈6加。358，白水应该是没了，白水应该是没有啥白水了。哎，绿油油这个，这是啥？啊？有个傻屌偷珠子，偷了几颗珠子是吗？偷了2颗珠子。我从来没想过这种事儿会发生在我身上。下次就要注意了，下次我高比那个啥说一下。谁在我直播间买回去的？给我拆了2颗珠子，把剩下串给我寄回来，退款了。你别让我发现你是谁。真的，你太恶心了。发现如果以后有这种，我这个串我直接，好恶心，姐妹，我不要了。如果以后有这种，我们直接网上会曝光你。太恶心了！哎，这个绿发加绿油，活不起了，真活不起了，偷人珠子，我去！贼！来，这个是看这个大珠子是绿幽灵的，应该能查到，我懒得查，这种人不值得我费劲儿。来，通体的话，小珠子是绿发，然后还有墨粉、莫桑比克粉水，然后绿幽灵的顶珠。这边的话是一个幽灵的魔盒，只有5袋，只有4袋。绿发的跑环，蝴蝶结可拆卸啊，这边半圈也可以拆卸。这是个3圈的，我先给你们看一下上手效果。哇，这太美了！花仙子的感觉，姐妹，
完全花仙子的感觉，超好看。白水是暂时是没有了。那人是不是买好多串，一串拆下来2颗，然后自己组成一串？那谁知道 ？OK， 可以了，我祝结好了。他成功吧，358。